各位兄弟平安，真欢喜得这个真好的天气会使去，吼，咱搁一届大家组织伫遮。咱即时咱来看圣诗157首，圣诗157首，挂心无救主耶稣。咱来一动的时阵，咱望每一个人拢会当编开咱的圣诗，吼啊，遐有歌谱，咱都会当来唱，来做伙来唱吼。我心无救主耶稣，因为罪恶满满，心肝黑暗有犯罪，灵魂若死一半。爱得清气的水泉，互我罪过洗清，是对基督的保惠得到赎罪正实。来，咱做伙来。第一则，咱搁一届吼，来。第二节。我心无救主耶稣，伊知逐项的试炼、体贴、忧闷、苦事，上帝是咱至好的朋友。来，咱即时咱过来看，第230首《天下万邦万国万民》。这首歌大家拢真熟，吼。天下万邦万国万民，一齐来我上帝面前，大声吟诗学路依真，上帝至尊，人人独有。来，咱做伙来唱。
是至大至尊，咱着颂赞。来，咱即摆过来看303首，主我要学努力，吼，这首歌咱嘛大家足熟的。主我要学努力，尽心尽意，我要保养你奇妙大权能，归荣光你圣名。主我要学努力，吼。第二节讲，主我真是疼你，尽心尽意，我要保养你奇妙大权能，归荣光你圣名。主我真是疼你。好，来咱唱第一节、第二节就好哈。搁较用喜乐的歌来唱吼，搁一届第一节。主我要学努力，尽心尽意，我要保养你奇妙大权能，归荣光你圣名。主我要学努力。主尽心尽意，咱嘛真是疼主，咱嘛要服侍主。这时咱来准备咱的心，来开始今仔日的礼拜。
宣调，主耶和华的神临到我，因为耶和华用油抹我，互我传福音，互丧乡的人，找我医好伤心的人，报告受掠的得到讨放，伤乖的出家牢，报告耶和华欢喜的年，甲咱的上帝报仇的日，安慰一切悲哀的人。伫锡安，悲哀的人用花无想事衣来替花夫，欢喜的油来替悲哀，娱乐的衫来替忧愁的心。互因称作公义的树，就是耶和华所栽的，来显明家己的荣光。咱三角来吟诗娱乐上帝，圣诗第303首。圣诗第303首，主，我要娱乐你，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。请咱三角来祈祷，听从阮的主，阮要学乐你，阮要感谢你无比的恩典。伫万民的中间，你特别拣选阮成做你的子民，互阮对罪恶的中间来得到讨放，有份伫你的救恩。但阮着用圣洁的生活，旨意伫福音的传播，来回应上帝的呼召。主，阮也恳求你，求主你听阮通过圣神来向你祈求的声音，帮助阮赢过阮的软弱甲惊吓，互阮所担忧烦恼的歹的代志袂来发生，互阮所望好的代志，照主你美好的旨意来得到成全，也为着迄福音的缘故，保守阮行伫正直的道路。疼痛的救主，阮也要恳求你，看顾你所创造台湾即块土地甲众百姓，也特别为着年轻的一代来向你祈求。随着社会人口的老化，年轻的一辈因背负着哪来哪动社会期待甲责任，
对着未来，因欠缺愿望，因毋敢结婚，也毋敢生育囡仔。伫过去3年的疫情中间，学生侪的课业是伫线顶来完成。伫因成长的过程中，欠缺人甲人的互动，也欠缺机会来学习对人的尊重，甲正确的价值观。恳求主赐予阮有教育的智慧，特别来关心即个世代，也伫养育因的时阵，结连着主的真理，无迷失伫世俗的价值中间。教示囡仔人捌互相尊重、相疼，疼上帝所创造的世界，也疼人，也疼厝边。无用金钱的价值、甲社会的成就来比拼别人。相时，阮也恳求主，互阮做爸母的有好的模样，共款无用成绩、用才艺、用比赛的得奖，用种种世俗的价值观来论断、甲教育阮的囡仔。因带阮的后一辈，成做认捌主你真理的儿女，成做未来福音的精兵，一生携手伫主你所祝福的道路。但阮知，阮的祈祷是无完全的，阮要照在早主你教示阮的安尼讲：阮伫天灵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得成，伫地灵亲像伫天灵。阮的日息今仔日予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，无得带阮入日去，着救阮脱离迄个歹个，因为国、权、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咱三甲来启应，启应文第58篇，伫圣诗的后面，第1103页。启应文第58篇，这篇启应文是出自罗马书第8章，咱三甲来启应。关系这个代志，咱要安怎讲？伊既然无惜家己的囝，互伊为着咱众人牺牲，啥人会当控告上帝的选民？若安尼，啥人会当甲因定罪？伊已经死。搁上帝有予伊对死人中搁活，啥人会当切断基督对咱的疼？是迫害，是妖魔。照圣经所记载。愿互人看做伫要杀的羊。因为我确信，无论是死是活，是现今也是将来的。拢会当切断上帝通过咱的主基督耶稣对咱的疼。咱搁三甲来吟圣诗，圣诗第157首，我心无救主耶稣，请起立来吟全首。
请坐。咱搁三甲来祈祷，慈悲听阮的上帝，当阮陪伴阮家己伫主你的面前，恳求主你听阮通过圣灵来向你祈求的声音，帮助阮每一位到圣殿专心就近你的会友，愿主你的灵甲阮同在，愿主你将圣洁的心思意念放伫阮的心内，用纯全的心甲清净的耳孔来听叹救主你慈爱的声音。主，阮也感谢你引带你的仆人林英勇牧师来到阮的中间，恳求你赏赐智慧，伫伊的讲道来教示阮明白主你的真理，也恳求主你赏赐诗班用因的心，吟出天使的声音，引带阮来敬拜你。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名求，阿门。咱三甲来共读圣经，今仔日的经文是记载伫马可福音第16章第1节到20节。马可福音16章第1节到20节，请大家看，听我来读。安息日过了，抹大粒的玛利亚、雅各的老母玛利亚，甲撒罗米买香料，要去抹耶稣的遗体。礼拜日透早，日拄啊出的时，因就去墓地。因互相讲，什么人要替咱将墓口迄块石顾开？迄块石非常大块。因一个抬头，看到迄块石已经顾开。因入去墓内，看到一个穿白衫的少年人坐伫正边，非常着惊。迄个少年人对因讲：“免惊，我知恁在找互人钉十字架的拿撒勒人耶稣，伊已经搁我无伫遮，来看藏伊的所在。”顶去甲伊的门徒甲彼得讲，伊比恁先去加利利，伫遐恁会看见伊，拄照伊甲恁讲的。因惊甲皮皮喘，毋知要安怎，就对墓里出来直走。因拢无对人讲啥物，因为因真惊。遐的负责人去彼得甲伊的朋友遐，对因简单报告所听见拢总的代志。这个代志以后，耶稣本身找遣伊的门徒，对东到西宣扬神圣不灭，互人得到永远拯救的信息。阿门。礼拜日透早，耶稣搁活了后，大声对抹大粒的玛利亚显现。耶稣捌甲伊赶出7个鬼。伊去甲遐个对耶稣的人报告，迄时因在哀伤啼哭，因听见耶稣搁活，搁有互玛利亚看到，因也毋信。这个代志以后，有2个门徒行路要去庄骹的时，耶稣用别款的形象对因显现。因转去甲其他的人报告，毋过遐个人拢毋信。后来11个使徒在食饭的时，耶稣对因显现，伊责备因毋信甲硬心，因为因无信看到耶稣搁活的人甲因讲的话。耶稣甲因讲：“恁着去全世界，对所有被造的宣扬福音。信来领受洗礼的人会得到救，毋信的人会受定罪。信的人会惊下面逐个新约，因会奉我的名赶鬼，因会讲新的语言，因掠蛇也是啉毒，嘛袂受伤害。因甲病人看手，
病人会得到医好。主耶稣甲因讲这个话了后，受接上天，坐伫上帝的正庭。门徒出去逐个所在传福音，主甲因同工，用因所行的神迹，证实因所传的道理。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，佮照伊的话去行的人。即碟请妇女团契诗班用诗歌带领咱来敬拜。你是唯一。这碟请林音勇牧师讲道，耶稣的国话甲显现。大家平安，真多谢妇女诗班为咱带领即个诗歌，互咱得到真大的安慰、肯定、甲鼓励。咱每一个人拢是上帝独一无二的创造，无人会当代替。咱嘛相信上帝对咱每一个人拢有伊定着的旨意，求上帝帮助咱，会当明白上帝对咱的肯定，
爱对咱的旨意，互咱有气力照伊的旨意来行。对去年7月开始，经过1年传讲马可福音，今仔日是来到最后一讲。马可福音第16章真特别的所在是，伊到第8节讲一半，突然间就断去，因为按照公认的上古早、上可靠的希腊文抄本，即句话最后一字是一个连接词，甲英语就是 for， 照你后面自然会接连结的字。但是伫上早的抄本，却无任何一个字接伫后面。这个状况拄啊亲像马可福音常常咧讲的话，互人真戆领。遮尔明显无完整的结束，加上人有追求完美的倾向，所以就有初代教会的基督徒伫后面加添几句经文，互马可福音有一个完整的结尾。差不多现代圣经翻译的版本，拢有将过去的经节放伫后面，有注明讲这是另外加入去的。所以讲，马可福音有2个结尾，长的结尾是加上第9甲20节，短的结尾只有加第9甲第10节。咱之前有看到，伫耶稣受难的时，所有的男性门徒拢逃走啊。但是有一批耶稣忠实的女门徒，因是对加利利就缀耶稣，服侍耶稣，佮缀耶稣到耶路撒冷。毋过，圣经伫马可福音15章40节，才提起这个妇女。耶稣受顶12架时，因远伫看，迄中间有3位妇女，分别是约大涅的玛利亚。耶稣捌对伊的信上赶出7个鬼，还有约瑟的母亲玛利亚。若对照其他经文来推测，知影讲伊应该就是耶稣的老母玛利亚，以及撒罗米。对照其他的经文知，伊是耶稣的阿姨，约翰甲雅各的母亲。伊捌去向耶稣请求，讲请耶稣做王的时，互因2个后生，一个坐耶稣的正边，一个坐耶稣的倒边。耶稣知影因无明白耶稣做王的意义，就顺即个机会甲因讲，恁中间爱做第一个，就做恁的仆人，拄亲像人子来，毋是要互人服侍，反倒是要甲人服侍，甚至牺牲家己的性命来赎回真侪人。毋过，第2遍是到15章47节，有记载，有走咧遐看耶稣安葬的，只有提起2个人，就是约大拉的玛利亚甲耶稣的老母玛利亚2位。甲今仔日这16章第1节，这3个妇女搁同时阵出现，因有共同的负担。就是想要把握最后一遍的机会，服侍的机会，要通了去抹耶稣的遗体。
耶稣是伫安息日的进前一天的下晡3点死亡。迄阵全地拢乌暗，所以赶伫黄昏的时，伫安息日6点还未到进前，紧安葬。所以第2天安息日一过，第3天的开始是拜六的暗时6点，天已经暗，无方便出门。所以这个妇女是选择伫第3日，就是礼拜日透早，日拄仔出的时就去墓地，可见因是选择头一个时间去看耶稣，因是偌尼啊刻目迫切要去服侍耶稣。其他的福音书有记载，耶稣是安葬伫迄当时公会议员阿里马太的约瑟，伊原本要家己使用新拍好伫石壁内的墓，佮5一块石来插伫墓口。所以即3位妇女伫路上，就互相讲：啥物人要替咱将墓口的块石来互开？因为迄块石非常大块，相信不只是妇女无法度来刷叮当，恐惊连普通的几个像文图迄款的查甫人嘛无法度来刷开。若阵啊讲，按照马太福音的记载，耶稣的墓前迄个大石，还佫有大红条，佫有兵丁咧看守。所以纵然有大石头阻挡伫头前，大大超过因的气力所会当撒开的，但是因为因有愿意服侍的心，因就悠然提出勇气，先勇敢踏出去，才阁讲。所以伫因无拍算的时，一个额头看到迄块石已经误开，这是一个何等大的戆影！上帝亲身为因刷开迄个大石头。伫咱人生的路程，咱是毋是有经验过类似的戆影？伫人无法度的时，却真奇妙，经历着上帝遐尼拄好的帮衬，刷走大石头，彰显伊奇妙的作为，互人不得不敬畏顺服，归荣光互上帝。因为这真清楚，只有上帝会当成的代志。特别是咱伫军队主、服侍主的路程，搁较有机会会当经历着，当咱若有愿意做、愿意服侍的心，上帝自然会使阮开路，亲身成全，而且超过所求所想。这是非常肯定阿门的代志。因为一直以来，咱已经有听侪侪人在共同的领受，不断在分享见证的。当这3位妇人行入墓内，因发现墓是空的，有一位穿白衫的少年人坐伫边仔，因非常着惊。这位穿白衫的少年人，应该就是马太福音所讲的主的天使，因为伊安尼形容讲，伊的面貌亲像细呐，伊的衫亲像雪遐尼白。伫进前马可福音嘛有形容耶稣伊伫悬山顶改变形象的时阵，迄阵伊的衫嘛是变甲光影影，非常白。地上的漂布师傅嘛袂当漂甲遐尼白。这位少年人对因讲：免着惊，
我知恁在找，互人定十字架的拿撒勒人耶稣，伊已经搁活，无伫遮来看囥伊的所在。着惊即个字，伫新约圣经中间，只有伫马可福音出现，而且是一个被动的动词，有迄款真激动、真戆影、烦恼、惊吓的意思。除了咧遮以外，第9章、第14章嘛有用到。伫遮16章第5、第6节是咧描写讲这妇女因非常着惊，因为因无想着讲梦是空的，嘛毋知影耶稣互人囥到倒位去，因真惊找袂到耶稣。伫第9章是形容群众着惊。因为耶稣伫山顶改变形象了后，一落山，群众一个看到耶稣，伫遮写讲真着惊，随时就行挖起，甲伊请安。伫马可福音14章是形容耶稣在着惊。迄当时，耶稣是带彼得、雅各、约翰到客西马尼园祈祷，伊真惊吓，嘛非常痛苦。所以，空的梦不只是耶稣国外的记号，嘛是上帝对即个代志的回应。当耶稣伫十字架顶大声喊讲：“我的上帝，我的上帝，你是安怎放杀我？”上帝以行动来证实，这是伊的旨意，嘛是肯定耶稣的受苦难甲顺服。耶稣受放杀的惊吓、痛苦，已经被国外的事件转化。另外一个耶稣国外的记号，就是耶稣的显现。天使阁进一步指示妇女，爱因去甲耶稣的门徒，甲彼得讲，伊比恁是先去加利利，伫遐恁会看到伊，拄拄照伊甲恁讲。耶稣已经有甲因讲，伫马可福音14章27甲31节，耶稣迄阵有言讲彼得会袂认伊，伊有安尼甲门徒讲恁拢会放杀我，因为圣经有记载，我要拍木者，羊就四线。毋过我国活以后，会比恁先去加利利。彼得就甲耶稣讲，众人若拢放杀你，我一定袂。耶稣甲彼得讲，我实在甲你讲，今仔日就是今暝假提2遍进前，你会3遍毋认我。毋过彼得原来真坚定，安尼咧讲，那一定着甲你做伙死，我嘛绝对袂毋认你。其他的人嘛拢安尼讲。咱知马可福音的记载，每一个耶稣进前预言的代志，到后来拢照耶稣所讲的实现啊。果然耶稣受定的时，互门徒放杀，必定嘛3遍无认伊。像是咱安尼会当推测，会当肯定的，就是耶稣后壁所讲的，伊会阁活死阁活，会伫加利利门徒显现，这嘛会实现。伫约翰福音就有记载，讲国外的耶稣，伊有几落遍门徒显现。有一遍耶稣伫加利利提比利亚湖边来门徒显现。迄阵天拄啊光，门徒是规暗，掠拢无去。耶稣就报应讲，
你甲网爬落去船的正边，就会掠着。结果因网着规大网的大尾鱼，拢总有153尾。虽然遐尼济，网嘛无破去。上时耶稣嘛煮早顿互因食，食了，耶稣连续3遍问彼得：“你有听我无？”连续问3遍，彼得因为耶稣第3遍问讲，伊就真伤心讲，甲耶稣讲：“主啊，你逐项拢知，你知我有听你。”耶稣就甲伊讲：“养饲我的羊。”耶稣是因为承担众人的罪来钉死伫十字架。伫迄个对敌咧落枪，军队者伫艰苦心失志的时，上帝用互耶稣国外来宣告：耶稣已经战胜死亡啦！伊不只是上帝的囝，而且是已经完成了人子弥赛亚的使命，就是耶稣基督拯救世间人的福音。这一切拢伫上帝的掌权下面，按照上帝的计划咧进行。而且耶稣十字架的大权能，常时有赦免人的罪的权柄甲功效。所以，既然耶稣已经事先甲因讲，嘛透过天使指示门徒到加利利会当见到耶稣。门徒原先是袂理解耶稣讲的话，但是耶稣受定了，因是真实志，嘛感觉真见笑，毋知影要安怎去面对主耶稣。到甲加利利是因的家乡，因生活的所在，所以国外的主耶稣要伫加利利甲因显现，因显现，主要就是要坚固门徒的信心，互因感觉到真介绍，而且门徒得到耶稣的赦免，重新建立门徒的关系。所以加利利诚做是开启新生命、新的事工、新的使命的所在。透过天使的指示，提醒人毋通伫死无的墓地、错误的所在找耶稣，乃是爱转到家己的生活的环境中、家己的工作中找耶稣。得胜的主，国外的耶稣已经伫遐听候要咱甲伊相会。虽然咱真软弱，嘛做过真侪得罪人、得罪上帝的代志，但是耶稣要赦免咱、接纳咱，甲咱建立新的关系，赏赐咱新的活命甲快乐。这个妇女听到天使的话，惊甲皮皮喘，毋知影要安怎就对梦里出去直直走。因拢无对人讲啥物，因为因真惊。经文就咧遮停止。按照马可福音写，其实这3位妇女会当讲是耶稣死、埋葬、国外对头到尾上直接、上重要的见证人，对因来确认国外的耶稣甲受定的伫十字架顶的耶稣是同一个人。教会历史的确会记因的名，毋过马可为虾米无好好啊写完呢？上帝既然允准这段留空白，嘛，互咱有侪侪的推想，有可能是外在的因素，
好比讲原始的草本是伫最后一段尾流也去放弃，这是互人去甲拆毁，是讲嘛有可能原生的结尾，犹太人真好接受，因为因感觉查某人袂当做证，因伫法庭是无接受女证人，嘛有可能是当事者才会遮尔好胆，像马可也是彼得，因真无满意原本写的结局，感觉无够正确，写过头也是不足，不如甲拆毁，留空白搁较好。我个人感觉，三位妇女因看到空的梦，真戆影，真惊吓。即个情绪咱会当理解，但是讲因惊甲无对即件代志甲任何人讲，实在是无下伫一般常识的判断。毕竟即件代志后来有传出去，彼得、文图，甚至后代的咱才会知。另外一方面，以即三位妇女因人生的历练，因一路忠实跟对耶稣坚持到底来看，除非因无伫世间，若无因无可能无开喙讲耶稣基督的代志。近来的批判研究，按照文学资料去了解，有人就主张讲，真有可能16章第1甲第8节，就是马可福音原生的结尾，也是讲这是马可的用意。安尼嘛是符合马可的神学真格调，一般是注重伫国外袂去进前耶稣受苦难、受屈辱的经验，因为知影迄个家的经验，才会当学习耶稣迄款看无家己谦卑的态度。所以马可福音伊毋惊显露人的软弱，而且常常就是惊讲到条件甲信心即个议题。好比耶稣平静风涌，惊真侪超自然的神力等等，就是咧条件甲信心的中间认捌耶稣。所以会当讲条件甲信心即两个主题是贯穿马可福音规本册，自然甲上后壁会用条件甲信心的主题戏剧性来结束。这篇无结尾的故事，好比甲球搁振互传互读的人。咱看到三个妇女已经走离开，接着这个球的咱是要如何继续将这个代志传讲落去？作者期待是将这故事的结尾是藏伫文徒、信徒的心中。咱线接来看马可福音的长结尾，是记载耶稣国活了后3遍显现上天的甲生命。头一段第9甲第11节，伊同款的经文出现伫约翰福音20章，咧讲国活的主耶稣主动约大粒的玛利亚显现，而且爱伊去甲遐个门徒讲，但是伊即搭特别强调，门徒听着却无相信。第二是第12甲13节，同款的经文出现伫路加福音24章，
是国外的主耶稣往以马五的路上两个门徒显现。伫遮游园强调讲，即两个人倒来甲其他的门徒讲，因还是无相信。第三是14甲18节，同款的经文伫马太、路加、约翰福音甲使徒行传拢有出现，是耶稣拄仔咧食饭的11个使徒显现，责备因毋信甲硬心。耶稣就吩咐因爱行出去，全人类传福音。若信佮接受洗礼，的确会得救；无信的会受定罪。信的人有行这个新约的能力，就是奉耶稣的名赶鬼、讲方言、医病。毋过其中18节有讲，用手提蛇啉落有毒的物件，也无受伤害。换手伫病人身上病就好个。遮所讲的一切新约，除了啉毒物以外，伫新约圣经中拢有记载，尤其伫使徒行传。上尾19甲20节，同款的经文也有出现伫路加福音甲使徒行传，是耶稣受接上天，坐伫上帝的正边，门徒出去逐所在传福音，主甲因同工，用因所行的新约证实因所传的道理。这个长的结尾，会当讲是4本福音书甲使徒行传内容的简洁采用的信息，嘛是有符合马可福音的重点，就是上帝的信者甲人的信心，特别强调信心，信甲无信的差别，信的得救，无信的受审判。而且信的人有新约彰显，这个行动目的，就是要互全世界的人得到耶稣基督的拯救。所以看起来，这个家庭这个内容是符合初代教会因迄当时的需要所写。比较有争议的所在是第18节。伊遮过度强调是人行新约，无拄拄甲马可的神学符合。马可是强调上帝耶稣行新约。后来有人结果伊去耍蛇去，结果去互蛇咬死，颠倒互基督教的名声受损。咱若是调过伊去做危险的代志，像这讲的耍蛇、啉有毒的物件，来试探上帝的能力，这嘛是一种亵渎上帝的行为。但是伊后壁有讲，既然福音所到的所在，上帝的神者自然就彰显，这嘛是真阿门的代志。对今仔日的经文，互我有一个想法。如果咱今仔日若出去做访问调查，问讲你有相信死人阁活无？我想10个中间9成9个人会讲我无相信，因为对人来讲，这是天大地大的神迹，绝对无可能会发生。另外一方面，死亡对人来讲，是人生上大的威胁甲惊吓，嘛是上大的绝望甲隔离。但是这个结局，却是咱每一个人必须要去面对的。耶稣亲身真做人经历人的生活，伊也真正死，也真正阁活。这是上帝透过耶稣要予人上大的礼物，
耶稣要亲身带领人出死入生，而且伫人忧伤的时得到安慰，伫人感觉见笑的时阵得到接纳，伫人绝望的时得到盼望，伫人无法度的时，倚靠主得到快乐，看见主的大权能、大疼痛同在。虽然我有时嘛会为着教会一寡代志无够重工，咧看心，感觉快乐真有限。但是对阮也为兄弟姊妹的心上，有看见着上帝彰显的大权能甲恩典，互我看见上帝的同在，就恢复信心，知影上帝无弃杀咱，因为上帝是听祈祷的主，特别是出自真实的听、卑微敬畏、信心的祈祷，相信伫人无法度，伫上帝万项事拢有的，自然会看见上帝行神迹伫即中间。有一位青年，伊身躯原本就毋是真好，有先天的病。有一天，突然伊心律不整，心脏跳伤紧，阁乱跳。医生建议讲，着爱电击，互心脏恢复正常的跳，无心脏会衰竭无命。但是医生嘛无把握电落去的过程是毋是安全，病人是毋是会当醒起来？所以真侪人为伊祈祷。后来伊的太太甲伊经过一暝担心、卑微、迫切祈祷了后，心脏竟然恢复正常的跳动。医生嘛感觉真稀奇，问因讲是安怎好的？因讲是祈祷好的。医生讲这真正是神迹。这位兄弟伊就甲我讲，伊愿意分享上帝伫伊身上的代志，希望搁较侪人来认识上帝。另外一个兄弟的姐姐，伊是心脏血管栓塞，伫加护病房都差不多无望。后来佫经历心脏肺管的血栓手术，内部器官大出血，医生几落遍讲绝望啊，爱放手啊的话。但是经过迫切的祈祷，伊的姐姐即摆已经脱离叶克膜，而且渐渐咧恢复中间，还佫会当提笔起来写。医生讲，伊姐姐的病情发展实在是超过医学上的理解，复原的情况超过想象，要成做医学上的专业研究得利。伊嘛表示讲，有机会嘛愿意出来做见证。佫有一位，因为病重送入加护病房，伊的兄弟姊妹大部分拢毋是基督徒，毋过因为因有真深迄个手足之情，就迫切祈祷，伫无盼望的中间，看见病情有好的发展，嘛是超过医生的评估，所以因厝内的人咧即个过程，深刻去体会到祈祷的快乐。以上即个三个案例，互我看见，即中间拢是出伫听，用信心、谦卑、诚恳、迫切的呼求祈祷，上帝就使阮开路，彰显神迹伫即中间。7月16，咱教会要举办福音大会，上帝感动张简吉成牧师对美国倒来台湾，要向大家见证伊所经历上帝迄款超然的作为。
要来分享对上帝来迄款新的看见、明确的愿望，甲无限的动力。感谢上帝，互咱有即个机会学习去甲人分享福音。希望大家会当好好把握机会，邀请亲人朋友来参加，互因会当认捌即个国外的主耶稣，因会当去领受着天父上帝迄款无比的稳定甲疼痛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万管能的天父上帝，为阮经历死国外的主耶稣，时刻甲阮同在，替阮祈祷的圣神上帝，感谢你无弃杀阮，有缘彰显神者伫阮中间，求你赦免阮对你的亏欠，原谅阮的固执无信，搁一遍接纳阮，成做阮活命的主。帮助阮的教会众兄弟姊妹，会当伫常常伫祈祷中，甲你相拄。求你赏赐阮勇气气力，伫分享福音，伫服侍你的中间，看见着你的大作为、大疼痛。愿安尼祈祷，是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咱三甲来吟诗回应上帝话，献诗第230首。天下万邦，万国万民，请大家起立咱吟全首。请坐。这点是公道的时间，咱今仔日要特别为着下面的3项代志来祈祷。第一，请为着咱后一位的服侍同工的安排，甲同工的准备来祈祷。第二，请咱伫7月初要举办的暑期儿童营，甲8月份的古籍写生比赛的筹划，甲咱的同工的召集学生报名才会事工来祈祷。第三，咱7月16要举办福音的地会，请为着咱侪准备的事工，咱的动员甲咱的规划来祈祷。请大家共心开声来祈祷。
点，请施淑娟执事引带咱来做结束的祈祷。听阮的阿爸爸上帝，感谢你拣选阮，互阮有福分甲你相同工，也感谢你赏赐逐人无共款的恩赐，做伙成就你的事工。伫阮投入计划备办事工的过程，阮更加需要你行伫阮的头前，赏赐智慧互阮，互阮无偏左也无偏右，通四正行伫主你的旨意的中间。有时，阮会拄到脱界、困难，若亲像今仔日马可福音书中间遐个妇女，在想有啥物人会当甲阮割开门口的大石头的时，求圣神帮助阮，领受信心的眼光，看见主你毋若为着阮甩开大石头，你本身已经成就超过阮所求所想的一切。阮只是要将下一季服侍同工的安排，暑期儿童营、古籍写生比赛，以及7月16福音茶会的动员甲规划，拢摆列伫主你的面前。求主你引带每一项事工的安排甲计划，也帮助每一位参与的同工，有对你遐来逐样的智慧，伫仁爱三结连。恳求圣神感动每一位还未认捌你的朋友，伫你的恩典中晓悟福音的奥妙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即点来奉献。
请坐。即条来报告，请大家看通知事项的部分。咱暑假要来到儿童节日要定伫7月初9会到要举办清凉一下玩水日吼，耍水的活动，有邀请儿童节日学生请因的朋友做伙来参加。咱也欢迎会友会当邀请你的亲人朋友做伙来参加吼。第二就是头拄牧师有讲吼，咱经过1年的马可福音的研读已经完成吼。伫咱地牧师的规划之下，咱牧师团要开始对7月份开始传讲罗马书的信息吼。咱也请兄弟，咱会当来有备吼，咱家己会当来研读罗马书，伫讲道时阵会当帮助大家来搁较明白罗马书的信息。第三，教会的儿童营定伫7月初3到初7，要来举办，咱需要就做的同工，包括咱备餐，咱青少年的辅导吼，若有要参加的。会当细phòng长老也是办公室这边来接洽，也请大家为着遮个同工的准备，甲咱报名，其实已经儿童营的进行来祈祷吼。第四，咱国际日的写生比赛要定伫8月初5到13来举行吼，会当伫线顶来报名，也欢迎大家邀请咱的亲人朋友做伙来参加吼。第5，头拄牧师嘛有介绍吼，咱伫7月16有办一个福音的茶会吼，有邀请到伫美国服侍的张简吉成牧师，要来分享伊的亲身的经历做见证吼。伫7月16的到时11点半，咱有一个餐会，1点的时阵有一个分享吼，大家会当用手机刷这个 QR code 来报名，嘛会当到门口咱接待的所在来签名来报名吼。伫未来的即几礼拜拢会当继续来报名，请大家欢迎邀请，特别是咱新来朋友有互因一个接触到福音的机会吼。团体消息开会通知，请大家家己看吼。伫具体消息的部分。主来咱区文正医师，伊伫4月18日来接受临终的洗礼，伫6月初10安歇主怀吼，愿主安慰遗嘱。个别礼拜是6月26下晡1点半吼。另外就是头拄仔讲到的福音茶会吼，牧友部门定伫今仔日下晡1点，要伫203教室来召开会议。请同工会记得来出席，咱若有意思要参与服侍的同工，咱会当做伙来吼。以上报告，这点请牧师来做介绍甲请安。大家平安。我补充报告2点啦吼。头一个是拄则讲的迄福音茶会吼，因为有筹备的同工好意为大家准备午餐，为着要统计讲午餐准备的份数吼，所以鼓励大家，爱上好去登记，同工登记，也是伫线顶登记，连你要邀请的朋友嘛拢登记咧，互同工较好做准备。第2点，真欢喜，咱教会搁加一位迄个100岁的兄弟。今仔日是迄个玉贤长老的婆婆，宽义牧师的老母，咱所敬请的宝年姐100岁的生日，因若好意有准备寿头，小等散会了后会咧门口分。伊即马住伫3支，但是咱相信这是上帝对伊上好的安排，年岁是上帝互伊的恩典，咱若替伊祈祷。互伊伫遐游玩，每一天真快乐，有上帝恩典甲疼痛，甲伊同在。今仔日无新朋友的单，
咱就互相甲咱周围的兄弟来请安。咱三甲来今上迎圣诗第387首，荣光归圣父上帝。请大家起立入诗线，请牧师教导。愿主耶稣救赎的恩典，天父上帝无比的疼痛，圣神的相通，甲咱每一位三甲弟弟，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请坐，列岛闭会。若是有需要带倒的兄弟，咱会当到外口的雨伞骹，咱有同工牧长会来为你来祈祷。